当中也得有点乐趣啊。所以您这一下子做得特别好，让咱了解您的另外一面了。我觉得也不是光看书的，还是挺有情趣的，挺有意思的一位男士啊。我是一个幽默的人，平时挺爱逗别人笑的。第一印象来说还可以。其实咱女嘉宾呢也挺有意思，咱们看一段短片来了解一下生活中的女嘉宾是啥样的。阿姨，你在干嘛呢？哎呀，我看见垃圾就想给它捡起来扔了。阿姨，你真是活雷锋，为您点赞，谢谢。生活中大家都叫我活雷锋，其实我的名字叫张凤云，今年55岁。大家是不是看我长得挺年轻啊？在生活中，我非常喜欢装扮自己，平日里化化妆，买买衣服，但我又不是一个花瓶，家务等我也是轻车熟路。年轻时候的我在制药厂工作，但是由于效益不好，厂子也倒闭了。小张啊，你也知道咱们厂子的效益不咋地，这个就当给你点补偿吧，相信你的能力能找到更好的工作。好吧，现在我想找一位能与我携手同行，相扶相伴的男士，走完后半生。爱的选择，我来了。选择您来了。看了咱女嘉宾生活中的样子，有没有觉得我们女嘉宾还挺优秀的？习惯很好，很好，很好。这个高度评价，这是一个对周围人特别特别温暖的一个人。姐姐，相信日常生活当中一定非常热心的，而且是跟你接触的人都觉得你这个人非常好，是吧？是。那么大哥呢？就像我刚才说的，你有点太内敛了，是吧？所以呢，咱们拿出一点热望来，咱不要光生活在学问堆里，咱拿出生活的这种热情，对待一下咱女嘉宾啊。叔叔咋的了？我没有你们说的那么好。你刚才变成老虎的时候，我觉得那状态挺好的，多可爱哈。对，这个人就是给人一种感觉挺梗。基本情况呢，咱已经了解的差不多了啊，是吧？我们了解一下咱男嘉宾曾经的感情经历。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，这是每个人对爱情的最好憧憬。可世间没有那么完美的事。我与妻子是经介绍人认识的，相识半年，我们结婚了。起初还非常恩爱，生活也很幸福。不久后便有个可爱的女儿，日子虽平淡，但我也很满足。可是由于工作原因，前妻被派到外地，我们开始了两地生活，这也给我们感情带来了冲击。一年后他变心了，虽然对我打击很大，但有多年的夫妻也就不计较了。说实话，这么多年，毕竟年复一年，孤孤单单的感觉太难熬了。我只想寻找一个真挚的爱人，一个永远都不放开我的手的爱人。哎呀，这会儿我就想问一下咱男嘉宾了，您之前的那段感情当中是因为异地所以导致了两个人最终分开？红杏出墙。那他孩子做的不那么优秀？我认为他前妻出轨跟他有直接关系。就像我看来，他是不懂幽默，不懂，没有情调，而且太不擅长语言沟通那种。两地一年，然后您过去的时候就发现问题了？因为我到他单位去了，老板把他从沈阳派到广州。2008年，2009年把我也派过去了。这样就我们都在一个单位啊，就是三个人在一起坐这个桌子对面哈，俩人拉着手，来就俩说话。那要是当你面就这么做，是不是没把你放到心上了？太没当回事儿，那就目中无人。您就直接问他了？哎，我就直接问他，问了他就承认了。可能都已经有好有准。